釘釘新手指南：快速設定管理組織。歡迎入駐釘釘，看看如何快速創建和管理團隊吧。步創建你的團隊在電腦端。登錄釘釘，進入通訊錄，點擊創建團隊。在手機端，同樣可以進入通訊錄，點擊創建或加入企業團隊。快速完成團隊創建，也可以進入工作台，點擊創建或加入企業團隊，填寫信息即可完成團隊創建。第二步，創建部門在電腦端，你可以進入釘釘管理後台，點通訊錄部門管理，添加部門，填寫部門名稱及上級部門後保存即可。如果需要批量創建部門，可以點擊批量創建部門，下載組織部門模板，打開下載的表格模板，刪除模板中第一行勢力部門。按照表格上方的要求填寫部門信息，填寫完後選擇文件並上傳，確認信息無誤後，點擊保存即可導入部門。在手機端，你可以進入通訊錄，點擊組織架構，完善組織架構即可。祝賀你，到這裡你的組織就設置完成了。接下來請添加組織成員，繼續了解釘釘的更多能力吧。